1982，刚刚想一下，就是40年，没错。对。啊，1982年，这个 building 对我们来讲有这个充满了回忆。那今天很谢谢那个彭教授，那个系上就请我来跟大家所谓做一个课程但是我们在工业界，我从1986年毕业以后先去当兵，当兵完之后再回来念个硕士，我指导老师是那个李世成李校长。那硕士毕业以后就工作了，所以我们在工业界做久了之后，回来学校说跟同学们演讲，其实是很惶恐的。怎么讲呢？就说这个离学术已经很远。但是呢，我觉得说彭教授今天请我来，我还是要来，还是想要来的原因背景跟大家先讲一下。我本身是从90年进旺宏，旺宏大家应该听过吧？旺宏电子，当年是曾经要挑战台积电的一家半导体公司，都是这个 Intel 回来的这些优秀的人才。那故事就长话短说，我90年到93年在半导体做了2年半旺宏，后来就看到说 LCD 这场产业革命要开始，所以就投入了这个 LCD 这个面板厂，当时叫做联友光电，那现在叫做友达，大家知道友达一定听过嘛？友达的那个友就是当年的联友光电的友，所以从1993年到现在29年了吧？等于是我看了整个 LCD 产业29年，快要30年，在这里看到很多很多的事情在发生，那本来说到我们这个年纪呢，应该是准备要退休嘛，对不对？可是呢，现在看到下一场机会已经出来，而且呢，有好多的机会，好多的机会，各位可能不理解，各位这最近台积电很出名嘛，联发科很出名，台湾的半导体很出名。但台湾的光电产业就相对的好像比较这个比较寂寞一点，因为坦白讲，我们包括我在内，我都认为我们光电产业没做好，台湾的光电产业真的没做好，我如果说什么抓战犯的话，我算是战犯之一，没做好，这很诚实的讲，因为其实台湾的光电产业有很大的机会，本来有很大的机会，过去30年，我看过这个，半导体产业的这个高阶决策，例如张忠谋，例如这个蔡明介这些优秀的学长，他们做的决策跟我们在光电领域里面，就 LCD 里面做的决策，那个水准差太多，所以我很希望说呢，我今天最主要的 message 就是跟各位讲，光电产业虽然过去这几十年来做的并不好，可是呢，我们现在留下了一个重大的资产。下一场革命开始的时候是一个重要的养分，这些事情呢，我是不能不跟学弟学妹们讲，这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那我举一个具体的例子现在那个 Elon Musk 世界首富嘛，我想大家都会注意了，不管你是因为他的钱还是因为他的这个天才型的性格，每个人有不同的理由去关注他。但是最近呢，有一个这个低轨道卫星乌克兰战争，这个大家应该都耳熟能详嘛。低轨道卫星会是一场通讯的革命。那这个Elon Musk 的 SpaceX 因为它发射的这个卫星的成本最低，所以它现在取得接下来30年的主导地位。那在这个低轨道卫星产业里面，有一个重要的东西，就是在地面要追踪卫星的天线。那这个一般就是叫做相位阵列雷达，相位阵列天线 （phased array antenna）， 类似相战机，但这个都是军事等级的技术，已经存在几十年了。可是要把它商品化，会有很多成本的问题。那么在2016年，我现在讲这段故事跟我今天要讲的主题有强烈相关因为在2016年，美国有一家都是这些全世界有钱人，就 Bill Gates 投资了一家公司。叫做凯美塔，大家在我们上课的时候都可以上网，我们鼓励大家上网上课的时候你在手机自己上网，随时查资讯最好。大家可以去 key 凯美塔这个 keyword KYMETA 凯美塔 KYMETA 是一家美国的新创公司，主要投资人是那个 Bill Gates， 不是 Microsoft 的是 Bill Gates， 他从 Microsoft 退下来之后自己在投资的他自己的投资，他很有钱嘛。那投资的这些叫 凯美塔 要做什么呢？要做液晶天线
那在2016年，哦，2015年左右，我跟另外一个大我两届的学长，就是叫萨文志，大我们两届的学长，都在群创，接到了这样的一个联络，说他们有要来找群创来合作这个易经天线。那我跟那个老萨，我都叫老萨萨伯，我说奇怪了，我们两个电机系毕业，那易经产业做了几十年，我们怎么不知道有一个易经天线？结果呢，也是长话短说啊，现在这个天线呢，这个易经天线已经在量产，啊，它就是对到那个同步卫星，啊，因为 Bill Gates 跟 Elon Musk 感情不好，大家如果是注意看他们的对话，啊 ，Bill Gates 跟 Elon Musk 感情不好，所以他现在那个他投资的这个天，其实是这个天线是很好的，它可以追着卫星，啊，它可以在车上放在车上。你不管走到哪里，它就是用这个那个一边叫做 electrical beamforming， 好，不需要靠机械性的。我们一般的天线哦，就是说大耳朵、小耳朵卫星天线，那是去看同步轨道卫星的，就固定在那里。啊，可是呢，在车上或者说将来低轨道卫星它绕地球一直跑的时候，你天线要去追它，就不可能用那个叫锅盖，啊 reflector， 啊抛物型的这边就不行了，因为机械追踪的话，你上了上车怎么去追呢？好，所以呢，总之。这个天线已经开发成功，2016年到现在。好，那我从这上面我学到的一个最大的一个 lesson 是说，或者说是一个自我的反省。啊，电机系其实台大电机系算是电波组很强的，我们现在还够讲这句话？不行了。在座各位同学对电磁波非常的敏感。哦，是啊。啊。我没有敏感两个字来形容。我们当时吴瑞北老师啊，这些哈，啊，都好厉害。哦，所以台电机系当年本来是电波，哦，电波本来是电机系的一个专长领域之一，然后我们自己搞易经产业，在台湾群创也做的规模来讲，哦，至少有一定的历史。那为什么，哦，这句话请各位同学仔细的去想，为什么易经天线轮到美国人去想？然后呢，这个东西现在在量产，那群创又是做代工，哦，台湾有很多叫做骄傲的代工，但这句话的后面大家想一想，代工有什么好骄傲的？代工本质上赚的是辛苦钱，哦，但是台积电把代工做成一个骄傲是很厉害很厉害，我们不得不佩服他，哦，但是台积电把代工做成一个骄傲是他花了30年多少年轻人的青春岁月去堆积出来的，哦，所以呢我讲这么多，哦，开场先讲这么多，就说呢我看到另外一个机会出现，很像当时的易经天线，那我希望说这个机会呢不要再给我，各位等一下如果听完真的听懂的话，啊，我最担心的你就知道我担心下一次将来是Google Facebook 来找群创代工，因为我们把这东西摆在这里然后什么都不做，那若干年后它又出现，啊，就像易经天线群创只能帮 Bill Gates 投资的公司代工，那若干年后不要说是方略也好或是群创也好，是在帮 Google 帮 Microsoft 或是帮这个 Facebook 改名叫 Meta， 这其实是一个 元宇宙入口很好的一个 device， 我希望不要重蹈那样的一个状况。所以呢我之前就跟那个彭教授一直讲，但是彭教授也跟我讲说现在学校的资源非常有限，资源有限是很多很多意义的，有时候是同学其实是最宝贵的资源，但是呢往往一毕业之后不一定，因为对工业界不了解，工业界有哪些东西不了解，他就不会选择这条路。好，所以我今天最大的 mission 就是说把这一个机会来跟各位说明一下。啊，那坦白讲32个同学是今天如果到齐的是32个，从大二到大四都有，32个当中只要有一个，好，将来受了我这个今天的 talk 的影响选择的这条路，可能那就是开出一个很巨大的一个机会出来。好，那我来进入有一点点技术的这个内容。但是我在工业界这么久，一直在台湾的产业界这么久，我有一个心得了啊，就说，在产业界要做事，要做对的决定啊，不能不懂技术。但是现在就很有趣哦，也不能太懂技术。太懂技术，我们有几个有名的学长，我就不讲名字了。我说这就是 LCD 业界过去没有做得很成功的原因之一。好，
有些太学术性，以至于在产业的策略上的决策呢，下的功夫不够，下的功夫不够。好，所以我讲的说，我等一下讲的其实是学理是很浅很浅，我认为很浅。好，我过去应该说都要直觉，直觉可以理解的原理，你比较容易把它变成产品，变成商品，好，变成一个产业。好，所以呢，就这张图。好，这也谢谢彭教授之前那个有丢一些 paper 给我读，我说我有给他们读，我有给他们读。对，那我没有时间读全部，但是我看到这一个 page， 啊，我认为是对我而言这一页是精华，啊，什么叫做裸眼 3D？ 啊，那这里有一个，他说这个 3D display 这个英文其实大家可以慢慢把它读过去，啊，这一个 display 要模拟一个叫做就是在一个类似说人跟实际的你要展现的物体当中，你把它想象有一个虚拟的 window。好像有一个虚拟的 window， 你假设说我人在这边，我要去产生看到一个这个 3D display 创造出来的一个实体，好像是实体的世界。你要做什么事呢？你假设你跟那个你要 present 那个 reality 世界当中有一个 window， 好，就这个图上假设有这么一个 window， 那你要一个 device， 可以在这个 window 上的哪一个点越密越好。越密的话它解析度越高，好，每一个点，然后每一个点呢在不同的指向都要能够独立控制它的光，光的意思包括说 RGB， 好，哪一种颜色，就是频谱跟强度。假设你可以创造出这样的一个虚拟的 window， 不管用什么方式，然后你可以控制独立控制每一个点，每一个这个平面这个 window 上每一个点，那对每个不同的方向还可以独立控制哦。好，这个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做出，因为原理上你人，因为实际上真实的世界的东西，像这里他画了两个金字塔，好，真实世界的东西到你眼睛也不过，好，就说光学上不管是真实的世界长什么样子，不管它。我可以从这个有一个这样的 window 上面每一个光点都可以独立控制，每一个角度要什么光线，它就可以模拟出真实世界，剩下只是软体的事情。我讲到这里，我要确定说是不是大部分的人有听懂？好，就有这么一个 window， 假设有一个神奇的 window， 然后这个上面每一个点往每一个方向的光线都可以自由自在的控制。那原则上你就做出一个裸眼 3D， 你已经把真实的世界给模拟出来，好，就是这一页的这个精华，我觉得是这样。好，那只要看懂了这个，好，你真正懂了这个原理之后，在创造这个 3D device， again 是裸眼 3D， 有时候永远只要去想，你要有一个平面，这个有一个 window， 这个 window 可以是平的。可以是曲面都没关系，啊，那在这个面上面的每一个点，你要控制它不同方向要有不同的这个光线，自由自在控制，你就基本上就硬体的层次你就做到了。好，那这件事情如果掌握到，那回来说，那我们传统的这个 LED 或 LCD 做不到吗？啊，大家如果知道那原理是每一个我们的手机。或是你的笔电，啊，大家去看，你不同的角度去探看同一个点，它基本上亮就是亮，暗就是暗，红就是红，好，蓝就是蓝。我们的 LCD 的原理是在那一个 pixel 出来的光，不管是什么角度都是一样。啊，LCD 早年，啊，一开始的时候还花了很多的精神要去做广视角，啊，现在都不太定，因为这个经过30年的进步都已经很好了。他想办法做广视角，因为 LCD 出来，他可能光往前挡，左右的光就不够，或是它的对比不好等等，啊，所以这 LCD 产业花了30年，把它做成广视角的意思，说那一个 pixel， 啊，大家可以看你自己的电脑上面有一光点，他努力的这个 LCD 产业努力的把这个光点出来，往四面刮放的光，往四面这个各个方向的光尽量做到一样，这个搞了30年，啊，好，但是呢。对 N3D 来讲，这个完全不够。哦，我那个光点必须
往每个不同角度要独立控制。好，所以为什么裸眼 3D 那么难？ OK， 好，那这所以这原理就是这样子，但是真正要去实现它，现在工业界找不到一个解法。那方略呢，在做别的事情的时候，好，在别的事情的时候，我偶然看到一个机会，我等一下跟大家说明的。那这个机会呢，现在方略并没有足够的兵力去做，因为我们原来我们的这个一个主轴是要把 display 做成软的，所以现在方略这个公司是集这个尽最大的力量，要把软性的 display 商品化，这是我的唯一主轴，在短期内我不能分心。可是我又看到一个这样的机会，我等一下把这原理讲完，看到一个说把我们现在手上的东西呢稍微变一下，就是一个裸眼 3D 的好机会，但是我没有时间分心去处理。好，这也是我跟彭教授讲说，哎，学校会不会有人有这个意愿？好，这是这样的一个背景。好，那跟刚刚讲的易经天线也是异曲同工。好，群创从来不是通讯公司，友达也不是，可是呢，群创跟友达的面板厂的资源做易经天线是 Bill Gates 都要来找我，因为美国没有面板厂，很简单，美国没有易经产业。那日本太慢太贵，韩国太凶，这些事情各位如果将来到产业界你都会理解。韩国就三星 LG 超大的集团，什么都要自己做，叫太凶，那日本人太慢，很谨慎很扎实，但速度太慢太贵。那中国大陆现在中美的竞争，今后三十年敏感科技不可能交流了，剩下一个台湾。好，所以 Microsoft 跟说 Bill Gates 他就算是再有钱，他要变一个易经天线他要来台湾。好，但是台湾的易经产业是做 display 的，跟天线没有关系啊。好，所以这件事情我今天讲的这个事情其实也是类似的。好，所以这个原理理解了。好，那我们来讲说我们怎么去实现它。上一页，我其实只有三页多影片，讲完之后，我希望多一些那个 Q&A， 不是这个，刚刚那个档案的前两页。好，我们现在方略有一个产品叫做 Mini LED， 各位也许有些同学有摸过了，就是我们用 TFT Sifting Transistor， 就是在控制易经的那个一样的 TFT。来控制 LED 发光，直接给 LED 电流让它发光。这个是我们算是首创，原理一点都不难，跟 OLED 没什么不一样，只是把这个 TFT 的电路拿来驱动 LED。 方略跟群创是全世界跑最快的，没什么学问，只是说就先做而已。好，那因为我们做了这件事情，赋予我们一个能力是把 display 做软。待会上来，同学可以上来看，我们之前放在这个实验室的是硬屏，是硬的，但是这个是软的。待会同学都可以上来摸，结束的时候，这是软的，那可以把它卷起来。那它上面基本上现在的构造是什么呢？就是 TFT 去驱动 RGB 三个颜色的 LED， 然后 RGB 三个算一个像素，算一个 pixel 的话，它现在间距是 1.27mm。就 pitch 1.27mm， 那算那个一般在 display 算解析度的话，叫做一般常常用 PPI， pixel per inch， 这个是 exactly 就刚好是 20ppi， 是这么样的一个 display。 我们要来做卷，可是呢，因为我看到有一个可能是另外一个 paper， 先看一下，这一个也可以，这个是十年前，那个彭教授他寄给我两篇 paper， 一篇是2005年，一篇是2010年，这个好像是2010年那一篇，看起来像不像？我没有请我们的同仁去故意模仿的，你们是两个是第一次看到。by the way， 这两位是我们的方略的同仁，他们今天专程从台南来，把这个东西搬上来了，那很像，对不对？那他这个东西是什么原理呢？这是十年前的 paper 哦，而它就是做裸眼 3D 哦，而且它有一个动画看起来还不错，
啊，已经不错了，但是显然是有一些什么样的技术上的瓶颈，然后它没有商品化。那总之原理，好，我们看一下它原理。刚刚那个第二篇，这个拉过来一点。哎，你的放那边都没有保护，你把它拉过来一点。好，它基本上呢是用 LED 的灯条，若干个，就这里面的构造。我再继续讲啊，它里面是若干个 LED 的灯条，然后前面有一个 shutter。好，那大家可以想象一个灯条，然后一个 shutter 开狭缝，那个狭缝呢，你只能从任何一个时间点，然后就可以了啊。这个一个点是 LED 的灯，那它有一些 LED 的灯条，一条一条的灯条，然后在前面呢做一个桶状的，然后开那个圆状的这个一个挡板，然后开 slit， 啊，就是一个 shutter。那个 slit 呢，从那个 slit 你只能从某一个角度看到某一个灯条，在某一个瞬间。好，那这个 shutter 如果转起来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某一颗 LED 的灯透过那个 shutter 出来的光会扫描的。好，就是它 shutter 在转。我们先假设说 LED 固定不动，这个 LED 灯条不动，然后一个 shutter 在转，那你只看一根灯条，那这个灯条的光透过这个 slit 出来的方向会扫描，在旋转的时候就会扫描。那它这个目的做什么呢？让那一颗 LED 的光线可以在空间当中不同角度出现，它可以扫描。那我们知道 LED 的反应速度很快的，你的驱动电路只要够快，你就可以在不同角度的时候给它不同的影像内容，给它不同的亮或暗，然后 RGB 三个颜色，你就可以要不同的亮跟暗的控制，基本上就可以做到说在那一条灯条上面的那些点，它在空间当中不同角度给它会发射不同的光线，就是刚刚讲的裸眼 3D 的其中一个要素。好，可是灯条没办法构成一个面，灯条本身就是一条而已，它不构成一个面，所以那个灯条也要转。好，所以原理很简单，说灯条也转起来，那灯条转得比较慢， shutter 转得比较快，所以就在每一个某一个时间点，把那个灯条好像是静止的，因为 shutter 转比较快，然后它把这个光线从右到左扫完了之后，它再换下一个位置，好，它要移动到下一个位置，那一样外面的 shutter 继续扫，用这样的方式就把刚刚讲的有一个圆形的 window， 然后每一个 pixel 可以针对不同的方向独立控制它的发光，就是裸眼 3D。这件事情，就我就用很直觉的方式，没有什么学术的这个 equation 啊，什么都没有，就是我对于这个技术的理解是这样子。好，但我看了这篇之后，我马上在想，这东西已经做出来很不错了，你往下，这个有一个影片，大家可以上网去，有这么一个影片，我今天没有把它秀出来，但大家有兴趣都可以去找。这么一个影片呢，实际上去看，它真的是，就是。有一个人这个一个女孩子的一个头像她就转，你可以看她，你走到后面就看到她的这个后脑勺，走到前面就看到她正面，她已经 demonstrate 这个事情的可行性啊，这是在2010年。那我就心中就一直奇怪说，这个东西已经 demonstrate 出来了，为什么没有被商品化？尤其当现在讲大家元宇宙了什么的，尤其是这个东西用在这个 Amazon 的这个智慧音箱，我相信 Amazon 它一定要这个东西，一个智慧音箱。但是如果有一个人，有一个小精灵在那里，而且是立体的，他跟你讲话，那多酷啊！这东西一定是很好的、很好玩的东西。为什么没有出现呢？接下来是我的推测，我猜它的光效率太差，我猜，然后它的解析度也太差。因为这是用10年前我们还没有所谓的 mini LED 的概念，没有出现这样的一个 device， 还没有，所以他当时用 LED 当年的技术，颗粒比较粗，然后要高速旋转，加上说它光线出来要控制那个角度不能够太散，那个空间解析度要够好的话，那个 slit 不能够开得太大，那 slit 没有开大就表示 LED 的光线大部分被挡住了，
所以它的能源效率一定很差。好，这是我的猜测，说为什么这个技术没有就被商品化呢？好，那如果我的猜测是对的，那现在我们一个新东西在这里，它的 LED 密密麻麻，我不是为了它做，我们这个 LED 的个数密度远比那个 light bar 光条要多很多。那我如果在上面用一些 micro lens，就可以用我的原理图了，这张假设，大家同学去想，这上面的这每一颗 LED 的光点都对到一个 micro lens， 反正就是我之前就听彭教授讲说，这个光电生是有这个 3D 列印这个光学 lens 的能力啊。他说如果来做这么一件事，每一个 LED 的光点它对到一个 micro lens， 但它的相对位置有一点 shift， 每一颗不一样，固定的哦。我再讲一次哦，这个一个 micro lens 每一颗 LED 上面都有一颗 lens， 它如果正对的话，这个光线出来，然后它这个 LED 大概放在这个 micro lens 的焦点处，大约焦点处的话出来会变平行光。所以简单讲说，这一颗 LED 出来对到一个 micro lens， 如果是正对的，它就在法线方向变成平行光出去了。好，那隔壁一颗稍微歪一点，好，比如说是这个负正一度，在隔壁一颗再歪一点，正两度，好，就是那个 lens micro lens 跟光点 LED 的这个相对位置，给它稍微歪一点，好，正一度，隔壁一颗正两度，在隔壁一颗三度，那假设说正负六十度就120颗，我可以用120颗，好，那它就可以从负六十度到正六十度，精确的讲，这样叫121颗了哈，就是大概是将120个角度，每隔一度可以有一个 pixel 出来。好，可是呢，必须把它旋转，为什么？因为你要的是每一空间当中，你看着它每一个位置，它必须要把它的角度要从负六十扫到正六十，要扫一次。好，那怎么扫呢？我们就模拟刚刚那天十年前的 paper 一样，我就把它转起来就好。好，就是把那个 lens 固定在这个，把它贴合到我们的显示器的面，然后 lens 跟 LED 的相对位置固定，但是它每隔120颗是一个周期，这都是举例性的哈。然后给它转起来，好，转的速度够快。假设说120颗，你转了120颗，的这个距离的时候，它等于扫描完一次。那这样的速度，假设是用20赫兹，好，就是1秒钟20次的话，那你就得到一个动态的，好，每20赫兹来 refresh 的一个 3D display。我希望有些同学已经听懂，好，就说这是最容易理解的方式。那我们这个方略的同仁呢，这在工业界，所以画出来的图其实跟我讲的不一样，我也没时间去改它，但是它是另外一种解，好，但是比较难一点，这段大家听不懂没有关系，我们的同仁误会了我的意思，但是呢结论是一样的，好，他把这个虚拟的 3D 做在离开这个屏的表面，好，离开屏的表面，大家可以看，好，这个是第30个例，这是第一个例，好，这一颗 LED， 好，这颗的第一个例，第一颗 LED 距离这个跟这个 micro lens 跟这个 LED 有一个 shift， 出来角度是这个，啊，第二颗稍微偏，然后中间这颗是正对上，啊，那第60个例在这里，但它在空间当中离开屏的表面一个地方交汇，啊，假设是这样的话，那个刚刚讲的虚拟的 3D 的面变成在这里。其实一样可以达到我们的目的，只是我刚刚讲的是比较容易理解的，更容易理解，就直接那个虚拟的 3D 那个 window 也好，那个虚拟的 3D display 那个面，就是直接在我们 display 表面，这是最容易理解的，好，最容易理解的，好，所以我其实讲完了。所以如果是这个解法，它就变成浮空了，对，那个距离，对，但是对，它浮空一点，但是呢，你可以看的影像范围没有变大。因为你眼睛要看到它，你的这个直线，你必须要跟这个圆筒要有相切，
所以你可视的范围并没有增加，只是你的影像运算会变成要把它算在这里，那最后的结果是一样，所以就是这么一件事。那说我们如果我刚刚讲的原理如果没有重大的错误，那就得到了一个机会，因为它这个 LED 出来的光线在micro lens 只要设计的好的话，它不会像十年前那个那是哪那是大阪大学是吧？那篇文章，日本名古屋跟东京大学。哦，是哈、哦，就反正日本的那个学校做的呢，它会有强有巨大的这个能源损耗的问题，哦，光能量损耗的问题，我们没有。好、哦，这个 LED 的光出来在 micro lens 的范围内，大部分都被照顾到，这是光学的 micro lens 的设计。只要设计好，而且我们当我讲 micro lens 也不用那么紧张，我们的 pitch 才 1.27 millimeter， 啊、哦，所以它应该是在，我们光电实验室会有的那个 3D 列印的那个精度的范围，应该是有机会，有机会，啊、哦，那所以我就恨不得，我如果不是这个方略的这个怎么讲，方略的这种任务，啊、哦，必须要专心做，不然是恨不得跳起来做。就是弄一个这个 3D 链链子，然后把它贴合上去，按照刚刚讲的原理，然后把它转起来。好、哦，那你说转起来有那么容易吗？这看起来很笨重，其实我们是为了今天的那个课程，好、哦，请同仁临时打造的，手边有的东西拼一拼而已，没有特别去轻量化。其实我们的这个软屏很轻的，好、哦，待会课程结束了，我们 Q&A 结束的时候，大家可以来摸一摸。首先它也很节能。我们现在可能是除了 e-paper 以外 e-ink 就元太做的电子纸原则上不耗能，它是反射式的，除了电子纸以外，这个 display 现在应该是全世界最节能的，就是你要 deliver 同样的亮度之下的每平方米的功耗应该是全世界第一。好，那原因也很简单，就是因为它是 LED， 各位手上你的笔电你的手机主要是 LCD 的透光率很差， LCD 是它后面的背光也是 LED 啊，可是 LCD 你把你笔电关掉的时候它为什么是黑的，那它透光率很差，几乎是黑的，只有 5% 左右。好，那我们这个 LED 是直接拿 LED 的发光就拿来用了，所以它先天上效率就好，跟 OLED 一样。好，可是 OLED 是有机的发光，它先天上效率又比无机的差一些。好，总之轰轰轰讲那么多，就是说它是天生就是节能的 display， 然后如果再把刚刚讲 micro lens 兜上去，它就是一个天生就是节能的裸眼 3D。 好，那很轻，那为什么轻很重要，在这个 case 因为它转，你如果要转它的话，它机构必须很轻，那实际上 again 我们这都是 sample、哦、这个看起来都是很笨重的东西，只是一个临时的这个 setup， 真正到时候把它商品化的时候，就是这个软软的屏，我现在在碰它，大家应该看得到，它是软的，它是很轻的，啊，几百公克而已，它转起来是很轻松的，啊，这个很可能我在猜啦，我们把这个东西做出来的话 ，Google 应该就来了，或者是 Amazon 就来了，啊，大家可以想说，它就变成你在这里看到一个理念。你眼睛无法辨别哦，好，这真正它就是一个实体在这个里面，啊，这多酷的东西，啊，很多很多应用啊，好，所以我大概今天要讲的就是这些，好，来给同学们问问题吧，任何问题都可以，跟这个无相关的也可以。我这样讲应该同学可以理解吧，原理上。哎，请问大声一点，没有说我转缩转速，转速要多快？好，哎，我们来算，我们这个是八个，这实际上是八个九寸灯板贴起来，这是我们的特殊技术。那一个是135，现在是540个一圈。简单讲，我们现在这个 display 绕一圈，就以现在这个哦，一圈是540个 pixel。
那我们假设刚刚讲的说要创造比较好算一点，啊，比较好算一点，用九十个 view 好，假设九十个 pixel， 我刚刚举例是说负六十到正六十一百二十，啊，这样比较不好算。我们假设用九十个，有负四十五度到正四十五度的范围，啊，它的这个每一度，每一度有一个发光角，一个 view。九十个六的话，那就转一圈就六个了，理解意思吗？540个 pixel， 所以转一圈就等于是六次，9654。那我们如果要20赫兹，一般讲人眼的视觉暂留大概要20赫兹勉强，有30赫兹更好，那你就20赫兹除以六，大概就一秒钟转3点多圈，就结束了。一秒钟转3点多圈，大家同学会认为是快还是慢？那刚刚那个10年前的东西，它转很快的，我没有算，它那个消沉，那个是要转很快的。那我们这个的话，一秒钟转3点多圈的话，其实算是一个，缓慢的旋转。这样子回答同学的问题，大概3.3圈吧，20赫兹的话。哎，这个面板可以做多大？是吧？很好的问题。这个面板要多大就可以多大，原因我们是9寸的嘛。你现在看起来，大家在同学要推到前面来看，它其实是8片9寸的拼起来，无缝拼接。那其实放在这个实验室，这个也是啊。这两个其实是基本上是同一个 TFT， 同一个 TFT。啊，那它可以做无缝拼接，这是我们方略的一个特殊的技术。所以原则上要拼多大都可以，所以将来这东西要再做更大一点也可以。还有一个顺便讲一个，我们还有一个很酷的想法，啊，这个是从外面看。那你想想，假设因为刚刚那位同学问到说可以做不到，我们假设把它做一个很大的，变成是人进去里面 ，display 朝内，原理一样。那就不得了了，那个进去之后，那就是真的是一个你进到一个虚拟世界了，啊，你进去之后被一个圆形的也被环绕，对，你开个门，啊，就是有一个弧形，假设不把这个放大几倍，然后有个门开了进去关起来，啊，或是从里面钻进去，那个以后再想，那它这个是它的发光面是朝内的，那个转起来你在里面就看到一个虚拟的世界了，3D 的。多酷啊！那是真的是。还有同学问题吗？嗯，是。可以问一下，就是关于 LCD 的发光效率和 LED 的发光效率，怎么叫numeric 同一点 ？LCD 的跟 LED 的是吧？发光效率。好，我们如果以那个55寸，因为我们有一个产品是现在在方类已经在商品化，是55寸。那600 nit 就是在全白的画面下打600 nit， 我们的55寸的 LED 啊，就是这个 LED display 大概是120瓦左右，100瓦出头，600 nit 啊。那如果是 LCD 的话，可能要150瓦到180瓦啊。但是理论上啊，这 LED 还在刚开始，理论上它要好20倍。好，啊，这理论上好20倍，我算给各位听。你们的手机也好，如果是，但现在手机大部分变成 OLED 了，笔电主力还是 LCD， 笔电的那个 display 现在群创有的，应该是世界第一第二吧，好，量最大，那个穿透率大概就是 5% 而已，好一点的 7%， 好，那 LCD 不发光，它是背光产生的，背光白光的背光，然后被 LCD 做这个 live up 切换出来的，所以呢，它拼了命。就是只有7%，5-7%的光会出来，而光源的来源还是 LED。 那你说那这样的话理论上应该20倍的节能，为什么没有呢？原因是白光 LED 效率特别好，白光 LED 是蓝光加上荧光体产生的，那这个是 RGB， 好，那 LED 的效率里面蓝光效率最好，绿光其次，红光最差。对于说人眼的那个这个亮度这个指标来看的话，它的效率是差，所以是因为这些原因，
但这都还在快速进步了，好，还在快速进步。来，同学，还有什么问题？好，我，哎，请。这是什么？球体。很好，很好的问题，球体，对，我们叫做负曲面。你在问这个问题，都是我们在方略常常朝思暮想的问题。这个是一个单纯的卷绕。好，那如果要做球体的话，要两个方向都要曲率。好，那这个做法呢，就要像足球。现在足球刚好是那个，你可以把它类似像那个足球，是几十片那个形状，把它兜起来的也可以。好，或者是呢，我们有一种比较简单，就叫西瓜皮的，好，或叫经纬线切割。你可以把它想象成说有一个那个地球仪的经纬线切割，每一条把它摊开来都比较像一个这个西瓜皮，切开那个西瓜皮，好，这样去模拟那个负曲面，好，是可以这样做。那个都是本来在方略的产品线上，刚那个彭教授讲说，好像小时候提的灯笼。那个灯笼是圆的才漂亮，好，那个灯笼提起来是圆，但是 again 哦，就是说以我们现在产业界有的技术要做是可以做的哦，那个事情要做就可以做，只是我们可以做的题目太多了，那个还排在咔咔角，好，但是如果有同学有兴趣要做，都可以想办法来谈，看看怎么样跟工业界的配合，好 again 我就今天一直反复 deliver 的 message 说。我们看到这样一个机会，可是呢，我们在产业界没有时间去实现它。你可以把它变化，做各种的变化。那可以合作的方式，我会等一下会留下来再跟老师们再聊一下。各种各样，假设这同学真的有这个想法，说我准备怎么做。那我们工业界可以做的，产业界可以做说，我可以提供到这样的一个屏。如果要做电信区的驱动，我们到时候可以再往下走一步。把驱动都给它做好，好，甚至连那个转动机都给它做好。那剩下呢？剩下那个 3D lens， 好，那个 micro lens， 还有那个软体的处理，都交给学校，让学生去发挥。啊，这是一种可能性，一种可能性。好 ，OK。啊，可以啊，不然大家现在来看一看，摸一摸，再回座位，这样可能比较有感觉吧。大家是不是？来看一看摸，但我怕太拥挤了哈，我们要轮流上来摸一摸，那再回到座位上，我们再最后看。哇，这个有钱的。